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思维潘多拉。今年真的是让人脑洞大开的一年哦，各种 AI 科技不断的涌现，大家能猜得出下面你看到的这个视频是怎么做出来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虚拟主播 Nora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希望你能喜欢我的分享，谢谢。我可以告诉你，这只是通过一张图片以及几行文字，通过点一下按钮生成的，你会不会很吃惊呢？如果你想知道这是如何实现的，请不要走开，我会告诉你如何轻松制作出这样一段视频，让你不用拍片，不用剪辑，也可以创建你的 YouTube 频道。而且最不可思议的是，我还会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让你实现主播头像动画作为视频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帮助你迅速增加订阅数量。所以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这期视频一定会为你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哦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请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以后的分享了。我会持续分享如何赚取被动收入以及提升赚钱效率的相关内容，帮助你早日实现财富梦想。那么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生成一张你期望的虚拟主播的图片，这个可以通过 Playground AI 或者是 Midjourney 来生成。不论你希望创建一个全新的虚拟人物，还是基于自己的照片进行优化过的形象，都能轻松搞定哦。之前的影片我们已经分享过 Midjourney 的具体操作了，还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翻一翻我之前的影片哦。我们这里就直接使用之前生成过的图片作为示例啦。接下来我们需要使用 DID 这个 AI 工具来直接从图片生成视频，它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软件，我们只需提供一张人物的图片以及一段文字，就能生成一段逼真的人物讲话的视频。很难想象这些视频居然是 AI 合成的，你有没有被惊艳到呢？而且 DID 提供了免费试用选项，使用 Google 账户登录之后就可以开始使用啦。这里我们先点击创建视频按钮，然后选择使用我们之前创建的角色图片。接下来在这里输入需要的文稿，选择语言为普通话，它为我们提供了几种音色选择，我们可以先试听一下，然后选择我们满意的音色以及讲话的情绪，这样就基本大功告成啦。我们点击生成视频按钮，就可以开始渲染视频啦。等到视频渲染完成，我们可以看下效果，如果觉得满意的话，就可以下载下来在后面使用啦。下面我们来看下如何在视频中使用这段动画来制作我们非常炫酷的 YouTube 右下角订阅按钮效果吧。在这里我们使用剪映作为示例，其他剪辑软件都类似哦。我们首先导入之前下载的视频片段，然后在视频主轨道之上叠加一个轨道用于播放这段动画，再调整这段动画的画面大小以及显示位置。这里的重点是让这段动画的位置与订阅按钮尽量一致，这样的效果才更明显哦。之后我们设置一个圆形蒙版，用来做出头像的效果。到这里我们可以预览一下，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视频部分的工作就完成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去更新 YouTube 频道的品牌设置，我们可以在 YouTube 工作室中的左侧菜单中找到自定义，然后在品牌页签下找到视频水印。我先移除现有的设置，然后就可以重新上传新的水印图片啦。这里我们需要的是一张纯透明的图片，这样订阅按钮就会直接显示在视频中的头像动画上啦。关于纯透明图片，我们可以用画图创建一张纯白色图片，保存本地之后去搜索一个转换透明图片的工具。例如我们试一下这个网站，只需要把纯白色图片上传，
然后点取任意一个地方，取得要设置透明的颜色。之后点击下载，即可得到完全透明的图片啦。我们回到 YouTube 工作室，选择这个图片上传上去，然后设置显示时间为整个视频，之后点击发布按钮就可以啦。这样我们就完成了所有设置，来看下效果吧。怎么样，还不错吧？赶快动手来制作一个吧。好了，上面就是这期视频的内容，希望你能喜欢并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持续分享如何赚取被动收入以及提升赚钱效率的相关内容，所以千万不要错过。希望我的分享能帮助你早日实现财富梦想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